塔呢，总会想到台湾著名的观光景点走一走。其中呢，北台湾的野柳女王头就常是观光客最爱拍照的景点。不过呢，受到了自然海风的侵蚀，已经十分脆弱的女王头，实在经不起陆客一再的触摸。所以呢，现在北海岸风景管理处呢，做了一个女王头的复刻版，还特别用 3D 扫描技术，明天上午将会正式亮相。他说的不能摸。谁说了？谁和那些人说的？到此一游，这位中国观光客把手搭上女王头拍照，旁边有工作人员提醒，但他不为所动。好的，被保全拉走，还一脸不悦。女王头景点太热门，陆客抢着合影，就连非假日也大排长龙。就算请来保全，还是难防人为破坏，加上海风侵蚀，也有地质公园担心女王头可能提早断头，因此制作了复刻版。陆客呢，他们都争相的排队啊，那很想说摸摸看，也那么远到这个地方来哈。目前这个材质应该是不会受到风化的影响，那颜色的部分我们大概就是两三年要稍微去把它补一次。复刻版女王头用玻璃纤维和水泥制作，在烤漆，不怕风吹日晒，还有排队动线和建议的拍照地点，让游客可以取到最佳角度。看下，下不下？下下。园方透露，两年前就已经扫描女王头，原本计划在断头之后推出复刻版，但因为陆客爆量，提早制作，希望疏解人潮。只不过，就算降低人为破坏，受到自然侵蚀的原版女王头，恐怕也只能再撑十年。记者徐嘉玲、志坚，台北县报道。